好，宠粉的一太又来了，来了！影视圈奇景来了，14万加观众打出2.9分，一星评分占比78.7%，传说中的 L 型现世了。2021年国产剧口碑最低分，提前被徐凯、陈潇主演的网剧《你微笑时很美》成功拿下。这部剧好不好看暂且不说，火是真的火到什么程度呢？3天2头上热搜，随便一个评论区都战火纷飞，吐槽的视频更是一抓一大把，即便没看过的都听过他的名字。一边热度全网第一，一边口碑迅速崩塌，堪称影视圈奇迹。去年年初官宣时就引发了一大波关注，11月11日放出预告后，评论区已经被攻陷了。从官宣到开播一直都备受争议，官博随便一个动态，评论区都是清一色的嘲讽，就连主演也逃不过被 diss 的命运。这部剧就在这样的情况下火了。一般情况下，新剧在豆瓣上拥有10万加的网友关注，基本上都是爆款网剧或都是上新热播剧才会有的待遇。Q2 收视率霸榜的上新剧《叛逆者》只有20万观众打分，徐凯、周冬雨主演的 S 级网剧《千古绝尘》刚刚累计了6万加人数。你微笑时很美打破常规，以不拔尖的网播指数拿到了爆款才拥有的10万加关注，又以超大的打分基础拿到了冷湖烂剧才会创造的2.9分。对于这个现象，演员粉丝与忠实剧粉都剑指电竞圈，认为是大量电竞粉恶意刷分导致分数畸形，作品质量并非真的只有2.9分的水平。但电竞粉和部分路人观众普遍认为2.9分的分数仍然虚高，口水战不断升级。如果要评选2021年的10大烂剧，不用看，你微笑时很美绝对是妥妥的年度烂剧之一。但也有让人好奇的地方，这部剧制作质量还可以，演员们的颜值也很能打，像徐凯和陈潇都是颜值担当，可为什么播出之后会呈现出截然不同的情况呢？这里必须介绍一下这部剧的背景。这部剧改编自同名小说《你微笑时很美》，小说本身就抄袭融梗，被万家唾弃。如果只是照搬 LPL 剧情，大家还能勉强接受，但是这部剧完全就是言情剧，剧情没有强调选手为了电竞梦付出的努力和汗水，男女主整天就是想着谈恋爱，男主甚至在决赛前一晚将女主带到训练室里，不可描述，第二天还拿下了冠军。发拍消息传出之后，很多粉丝第一时间进行了抵制，多名工作人员以及 LPL 解说员发声，请尊重 LPL。官博完全被冲烂了，徐凯、陈潇2位主演还未建议过拒接该作品。他们抵制的原因主要有2个，一是人物设定有大量融梗嫌疑，小说以英雄联盟为游戏载体叙事，但却对职业选手的经历进行了杂糅，不但把多位职业选手魔改为艺人，甚至还把职业选手微笑改为女主。一位电竞圈内享有高荣誉的选手被如此进行魔改编造，难怪电竞圈粉丝会义愤填膺。2是作品被指涉嫌侮辱电竞行业。在你微笑时很美这部作品中，很难让人看到电竞人的辛苦，训练很轻松，对那里甜蜜恋爱，赛场随随便便就能惊掉对手下巴 carry 全场。但是在现实里，只有职业选手和粉丝才知道，想要拿到世界冠军有多么难。整整8年 LPL 才拿到第一个 S 赛冠军。影视化之后，很多剧情细节设定更是离谱，完全经不起推敲。先来看看人设，徐凯饰演的男主角陆思成，虽然被指融了多位真实大神，但也不算讨喜，因为他是一个外形歧视忠实爱好者，初见面便接连 diss 女主太矮。虽然作品更倾向于将这个设定归为毒舌调侃，但矮子出现频率实在太过密集，前8集每集都会花样面试，最经典的还是这趴。你这个又矮又粗的人凭什么体重过百，称得跟猪一样？毒舌是有趣的设定，但毒舌过了头就变成了没素质。女主的人设也太过悬浮，19岁登顶国服的天才中单，稍微了解一下都知道，真正的天才少年基本都是未成年就已经登顶，21岁已经算老将了。翟潇闻饰演的男二简阳，设定是顶级职业选手，技术强，热爱电竞，比赛经验丰富，但在选式神的关键时刻，他却因为前女友在观众席而走神，直接坑了队友。犯错后，简阳仍不警醒，比赛过程中持续开小差送人头，他的表现完全不像一个专业选手，更像一个恋爱大过天的幼稚男。与女主争执时，简阳更拿电竞行业非常避讳的打假赛当筹码，核心人物不专业、不敬业，又缺乏敬畏感，这不是侮辱电竞精神又是什么？知名
名电竞选手若风也因此发文回击，呼吁编剧尊重电子竞技行业，人设立不住也就算了，剧情设定也槽点满满，比如女主做奖杯台事件。众所周知，夺冠捧杯是每个电竞选手的梦想，奖杯台更是承载选手们梦想的所在。但是在《你微笑时很美》这部电竞剧中，女主竟然坐在了奖杯台上，引起了众多电竞爱好者的愤怒，痛批演员对电竞的不尊重。还有一段剧情也很离谱，一位职业选手在比赛过程中听到了观众席粉丝在骂自己女友，直接怒摔耳机，秒变霸道总裁风。怒批完粉丝之后，更是玩起了公主抱，抱起女友直接离开赛场。这要是换作实际的比赛中，他的队友估计会集体石化。更魔性的是，这位选手女友竟然说：“这有什么的？不就输了一把比赛吗？又不是没见他输过。”这段剧情播出之后，英雄联盟官方主持余霜直接发文吐槽，对这段剧情的内容表示了离谱。而根据知情的粉丝公布，余霜吐槽不仅仅是因为这个情节不尊重电竞，而是因为这位职业选手的女友在剧中的人物原型正是余霜本人。为了迎合所谓的饭圈粉丝，把自己的原型改为这样，难怪余霜会直接破防呢。甚至剧中所谓的职业选手还多次说出有违电竞精神的话，公开打假赛号称：“我第2局、第3局都可以继续送，就当给你补个礼物，送给你未来东家一个冠军多好。”不明白这样的剧情怎么会出现在电竞剧中？但凡编剧做功课，也不至于这么露怯。电子竞技绝非敲敲键盘谈谈恋爱就能轻松拿冠军的行业。知名电竞选手 Faker 曾晒出自己一天的作息表，除了睡觉、吃饭必须的时间以外，仅有1小时的自由活动时间，一天需要花13个小时训练。电竞选手 Vapor 就曾经在比赛时累到吸氧，可见强度之大。但是电竞选手的职业生涯里又岂止这一点心酸，也难怪电竞圈不能接受你微笑时很美了。虽说影视作品借鉴真实人物事件并不是原罪，但你微笑时很美的问题在于涉嫌借鉴却没有借出新高度，甚至没能呈现行业精神与人物灵魂魅力，引发电竞粉反噬其实不算冤枉。在众多争议里，也有理性剧粉呼吁把影视与真实分开，纯粹当着小甜剧来看。如果对电竞毫不了解，只看男女主谈恋爱，似乎也能勉强磕得下去。当高冷男神逐渐变成宠溺达人，又是摸头杀又是鼓励暖的，这一波又一波，大把撒出的狗粮，不知道要磕晕多少人。要是单纯走小甜剧路线，你微笑是很美的口碑也许没有现在这么差。毕竟有微微一笑很倾城、亲爱的、热爱的2大爆款在前面打样。微微以游戏为噱头，为甜宠服务，尽量不去碰这个行业专业性较强的东西。所以大家在看完以后，几乎记不住主角玩的是什么游戏，只记得游戏与现实结合营造的恋爱氛围。虽然存在大量 bug， 但电竞爱好者最多嘲一句也就算翻篇了。亲爱的热爱的选择了电竞职业化与国家荣誉的视角，打破大家对电竞不务正业的错误认知，感受到了热爱电竞的同时，又体验了一把爱情的美好。除了这2部剧，去年大热的《穿越火线》也成了电竞题材的范本，不仅展示了国内最早的一批电竞人为追梦付出的努力，还将友情、爱情以及家庭情感完美的融合到了一起，最终拿下8.0的评分，为鹿晗赢回了口碑，拉回一大波好感。相对而言，你微笑是很美对电竞的刻画很模糊，既不想放弃甜宠，又没有用心钻研电竞行业。讲真，编剧要是想用心做电竞也没有什么毛病，但好歹深入了解一下这个行业吧。如果真的有用心了解过，再怎么也不会出现类似321开团这样的致命槽点。电竞没抄好，对甜宠的刻画也流于形式，主角初见面一个外卖的误会便能成为冤家，这种强行掰嘴硬塞糖的剧情实在太尬了。如果只看截图，凭借2个人的颜值还是很甜很搭的，但结合剧情实用，完全就是硬撩。不可否认，这样粗糙的工业糖精有人买单，但同样不可否认的是，它的观众群不会广，至少这部剧的观众群完全淡化不了电竞粉的抵制冲击。甜宠电竞没有配合好，口碑崩盘也是意料之中。撇开这些，无论是医疗剧、法律剧、商业剧还是电竞剧，只要你不在这个行业，看不懂就能忍受编剧的瞎编。不知道这部剧你看不看得下去呢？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四姨太的视频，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，四姨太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娱乐资讯哦。